我觉得这个升级我需要给它一个大大的鼓掌，太厉害了。这样如果再弄不坏，我就放弃。真的是很值得的一个投资，非常厉害，2根大拇指，讲很久。OK。嗨，大家好，我是 Celine。你们听说吗？Insta360出了最新的全景相机 X5， 是不是跟我一样好奇4跟5有什么不同？走，跟我去巴厘岛，我开箱给你看。欢迎大家来到我在巴厘岛的摄影棚。这次其实很荣幸可以在首发档期就跟大家分享这一台 Insta360 X5。那也很刚好是，其实我安排了这段时间来巴厘岛旅行，所以就可以在第一时间直接在巴厘岛试用 X5 给你们看。但不好意思，这支开箱影片呢不会就是有那种盒子拿出来跟大家介绍哪些配件的画面，因为我人已经出国，不想带那些盒子出来嘛。大家如果对于价格跟什么套组配件有兴趣的话，可以直接去官网看。我这支影片呢，主要是想要来跟大家说，到底怎么样的人会觉得 X4升级到 X5很有感。我猜每次出新品的时候，大家的问题应该都是：我有需要买到最新的吗？是不是上一代就已经还不错了？所以这一次在巴厘岛几天呢，我主要会跟大家分析的是 X4到 X5有哪些升级，那这些升级在怎样的拍摄场景下会非常的有感。然后我也打算呢，在一模一样的场景，同时使用 X4跟 X5， 让你们直接看到2台的差别。那如果真的没有差的话，我也会老实跟你们说的。所以看完这支影片之后呢，就会知道你到底是需要买4还是买5了。那我们就开始喽。首先呢，是买相机，大家应该都最在乎的画质。我记得几年前我在拍一集运动相机的大比较，我跟大家说过，我觉得以运动相机来说，其实4K 的画质就已经非常足够 YouTube 来使用的。但如果是全景相机的话，其实我觉得4K 是不太够的，因为它其实就是全部都拍一个超广嘛，所以你需要裁切的空间其实会比运动相机还要再大。那上代的 X3 呢，它的最高画质是可以拍到5.7K， 上一代的 X4 就不错了，可以拍到8K 30帧。当时我就觉得明显的我可以裁切的空间变大了，尤其是我在拍一些离我比较远的生物的时候。我那时候就很庆幸，我去东家拍大翅鲸的时候是用 X4 拍，所以我就可以拍到更清楚的鲸鱼。那这台 X5 呢，它的最高画质其实还是8K 30帧，但不同的是它的感光元件是上一代的差不多快1.5倍，从1/2英寸变成1.28英寸，算是一个蛮大的进步哦。感光元件变大也意味着影像中每一个单位的受光面积是变大的，所以也可以让画面的品质变得更好。理论上，虽然这2台的最高画质都是8K， 但是X5 的画面品质应该还是比较好，我们就马上出去试一下。我想来想去呢，决定让我自己 Villa 的泳池当做我们这个测试画质的场地。原因是因为我觉得这么漂亮的 Villa 不用一下好像很可惜。对，顺便跟你们介绍一下，我这个 Villa， 就是这是我自己的泳池，然后那边是就是有一个自己的庭园，然后后面这个圆顶的就是一个竹制的圆顶屋，里面超大超漂亮，一个晚上2000多块。重点是呢，我现在就是使用 X5 的8K 30帧来录影，然后把自拍杆拉到最长，手刀到最长。现在呢，就是它可以拍到的最广的画面。然后现在想要请剪辑师帮我做一件事情，就是把这个画面的我的脸放大，然后截个图，然后再把后面那个橘色的阳伞也放大之后截个图。我们来看看，等一下换上 X4 之后，谁的截图比较清楚。好的，我现在已经把上面的相机换成 X4 了。一样请剪辑师帮我把我的脸放大截图，还有后面的橘色阳伞也是放大截图。我们来看看谁的画面比较清楚，还是其实差不多。结果应该蛮明显的，不管是我的脸或者是那个橘色的阳伞，就是 X5 的画面都整体的亮度比较亮，彩度也比较高，应该是因为它的感光元件比较大的关系。所以这一点大家可以思考一下，如果你拿360主要是想要拍那种很广的风景很漂亮的话，这个画质对你来说 X4 跟5
基本上没差，因为他们广的时候都很不错。但如果你跟我一样是 YouTuber， 你觉得人物的表情很重要，或者是你在剪辑任何影片的时候常常用到裁切这个功能的话，我觉得 X5 就蛮适合你的。那如果说你之前在使用 X3 或 X4， 常常觉得裁切的时候有点糊的话，也是时候可以升级了。我觉得这个画质的部分是有感的进步。第二个升级呢，其实也是我在这之中最期待的，那就是夜拍能力。我其实对于这台 X4 啊，少数有的抱怨之一就是它的夜拍真的是不太行。每次到了晚上，我就会直接把这台放在饭店里面，因为就是感光能力不是很好。前面有讲过嘛，它的感光元件是1/2英寸，那这一台呢是已经升级到1.28英寸。那除了感光元件之外呢，这一台 X5 其实还多了2个晶片来去强化它的夜拍功能。所以现在 X5 夜拍可以直接像 X4 那样打开 Pure Video 模式，就可以在晚上拍到很棒的画面。今天晚一点，我觉得直接把这2台带去夜拍，顺便找个理由去一下巴厘岛这边的海边酒吧。我应该不需要多做解释吧，就是 X5 的画面整体亮度是提亮很多，然后噪点也减少了。它是用 AI 的方式去后置，但是你不会觉得那种整体很糊、很那种人工的感觉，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实用的。像我前面有讲到，以前我晚上是基本不太会拿 X4 嘛，但是我觉得这台我可以咯，就是我想要拿到这种第三人称视角的话，是非常轻松可以拍到的。而且我觉得还有一个好处是，大家都知道晚上整个台湾就是禁飞嘛，所以基本上你要在晚上取得空拍画面是不可能的。但是现在有了这一台 X5， 然后就可以再搭配那个3米自拍杆，我那时候在酒吧有试用过，就可以得到晚上的假空拍视角。我觉得这一点非常的赞，如果你喜欢空拍画面的话。第3个呢，就是 X4没有，是单纯 X5才有的新功能，叫做 Inside Frame。这点其实也让我蛮好奇的，就是它可以让你同时拍摄平面跟全景。平面的意思其实就是你不需要再另外后置影片，你可以直接选择你想要前镜头拍还是后镜头拍，或者是呢，你可以选择一种追踪模式，就是你一样就是可以乱拿，但是它在拍摄的当下呢，它会直接去追踪你的人在哪里，所以你会拿到一段就是一直都是追踪你自己的自拍影片。这个追踪功能听起来非常的方便，就不用再后置嘛，而且它 X4 其实就有了。但我其实之前没有很常用，是因为我觉得我拍360，我就是想要什么都拍到。那如果我最后拿出来还是只有自拍的话，就有点失去360的意义。而且我本身对于影像就是比较控制狂一点，我会觉得它自动帮我选的画面有可能不是我最想要的，所以我之前其实没有去使用这个功能。但 Inside Frame 的好处就是呢，录完之后你会得到2段素材，一个是它帮你挑好的，一个是一般的全景。你可以先看一下它帮你挑的角度，你喜不喜欢？如果你很喜欢，那全景也没有什么特别东西，那全景就可以删掉了。我觉得这个 Inside Frame 呢，就对于懒但是有点贪心的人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那我们一样马上去用用看。现在试用的是它的 Inside Frame 的模式，所以它应该要可以在就是直接抓到我，不需要后置。你们刚看到这个骑机车的画面呢，就基本上我是没有做任何后置的，而且我在机车上的时候，为了要测试嘛，就是我有这样子拿前面、拿右边、拿后面、拿上面乱摆，基本上就是我在拍一般360的影片一样，就是刻意的乱放，但是它都可以在拍摄时候直接抓好角度，我觉得蛮厉害的。还是有一点点没有抓准的时候，但是大部分的时间95%以上是 OK 用的。但后面呢，我又重新看了一次全景素材，觉得说，旁边的印度教建筑跟当地的就是住户，还有前面有当地人就骑在这种乡野间的感觉。刚刚你们看到那个骑机车的自拍视角跟就是机车上的全景画面，我是用 Inside Frame 直接同时拍摄的。但老实说，我觉得我自己不会很常用这个功能，原因是因为你用 Inside Frame 拍出来的画质会比你直接选择平面或是全景还要差。它的平面拍出来是1080p，然后全景的话是5.7K。
也是堪用，但是它就是不太能够再裁切，因为我觉得我已经对310的后置编辑已经很熟悉了，那加上我还有剪辑师可以帮忙，对，所以对我来说后置这件事情不是那么的痛苦。像我就是属于愿意多花一点时间，但我不想要牺牲画质的人。但如果你觉得1080P 对你来说够用，然后你超级讨厌剪辑，然后你又想要保持这种就是你知道全景的弹性，就是一个超贪心的人的话呢，这个 InstaFrame 对你来说就还不错。第4个升级其实也是我个人非常期待也好奇的，就是听说 X5 非常的耐用、耐摔跟耐刮，原因是他们这一代使用了非常硬的玻璃涂层，那是他们出过有史以来最耐用的全景相机，是 X4 的2倍。他们自己是这样说的，我不知道这2倍是怎么算的。那我会很期待，是因为我其实一直觉得310不是很耐用，它那个镜头就是有点容易刮伤。我在用 X3 的时候，第一次拿去滑雪，滑回来之后就有一些裂痕。那平常阴天的时候还好，可是你只要照射到阳光，那个裂痕就会传榜。所以后来就是还是换了一台，我的 X4 就没有刮伤了，因为我真的用起来非常的小心。那它也有再多给那个保护镜嘛，但有些人其实不喜欢用保护镜，还是会稍微影响画质。如果这台 X5 真的如他所说又耐刮又耐摔又耐用的话，我觉得对于310使用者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进步。因为我相信很多310的用户，尤其是我的观众，应该都是拿它来做一些极限运动，像滑雪啊、爬山啊、潜水等等，摔到的机会是蛮大的。而且就算你真的不小心把它摔坏了，如果你用的是 X5 的话呢，现在你可以直接买一个新的镜头套组，那你可以自己把它换上去，就不用就是送回原厂修理。我记得我朋友之前是 X3 坏掉，他好像修了7、8千吧，就是快要可以买一台了。这样买一个新镜头再请人修的价格，一定是比你送回原厂修便宜啦。而且我觉得最棒的是你省去了那个送回原厂的修理时间。这部分其实我在想说，如果品牌对这个产品这么有自信的话，我应该要来做一个压力测试，看看怎么样的程度才可以把它弄坏。反正用坏了就自己再换一个新的就好。如果你们跟我一样好奇压力测试的结果的话，记得可以去 follow 我的 IG， 我会在这一支长片的下一周用 Reels 的方式跟大家说结果。这样如果再弄不坏，我就放弃。第5个升级重点呢是收音。其实我觉得 X4 的收音效果是还 OK 的。我记得我上个月才出一支就是 X4 的就是全攻略嘛，那时候有跟大家分享一段我拿着3米自拍杆拉到最长，把这个伸到最远，然后在喜马拉雅的山顶上，其实可以收到我的人声哦。虽然环境音蛮明显的，但是我的人声还是清楚的。针对收音，其实 X5 做了2个升级。第一个是它有内建的防风毛罩，所以你不需要再另外加那个毛毛的罩子去防风。那第2个是它有增加了 AI 演算法去增强人声的表现。那这部分我们就一样去户外吵闹的地方来试听一下。然后大家现在听到的声音是 X4 的声音，然后我现在马上换上 X5， 在同一个地方让你们听听看。现在就站在一样的地方换上 X5， 后面就是 Taganuwa 的 Waterfall， 然后正前方是一个可以看到瀑布的酒吧。然后因为现在其实没有什么风，同样是瀑布的声音，所以我打开了它的智慧人声增强的模式，看它的 AI 效果有没有办法真的让我的人声变得很明显。打算移动到那边去，就是离瀑布更近，所以可能会更吵。我们再去听一次比较，我会看到就是镜头上也是越来越多雾气，因为也是会被水喷到的位置。拿的是 X5， 然后后面是可以玩水的，但是我个人应该不会想要下去玩，因为我觉得水看起来有一点就是浊脏的。你们2个的姿势很特殊就是下大雨又有海啸，保持平衡。你们喜欢这个瀑布吗？还蛮喜欢的，蛮大。台湾好像没有这么大的瀑布。对，而且后面还有那个酒吧可以去。对啊。对。那你们刚刚有拍到美照吗？很多，一堆。我在等舍利的时候拍了很多。可以，等我实测完这个就可以了。好啊。这个收音，我觉得这个升级我需要给他一个大大的鼓掌，太厉害了！你们知道站在那个地方，站在瀑布前面收音是多困难的吗？它其实之前的那个 X4 做到的程度，它可以收到声音，我已经觉得很棒了。但是 X5 是真的可以在没有什么干扰的之下听清楚人声的，这个是我以前在拍 vlog 如果没有接麦克风绝对做不到的事情。尤其我觉得对于户外使用者来说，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加分。你知道瀑布会一直喷水吗？不小心一个滑倒，它有防水没有错，但是麦克风没有防水，然后就坏了。所以其实我每次要在湿的地方用麦克风，我都蛮紧张的。这个升级，我觉得如果你是很常
常拍一些野溪啊、瀑布这种户外场景的话，真的是很值得的一个投资，因为不用放麦克风，非常厉害，2根大拇指。讲很久 ，OK。第6个升级呢，虽然是软体上的更新，那未来 X4 跟 X5 都可以用，但我觉得是一个蛮大的升级，所以还是决定在这影片跟你们说，那就是 Insta360现在有了自己的云端服务。应该很多360用户都有一样的困扰，就是备份跟分享影片给朋友超级麻烦，因为大家都知道360因为动不动就拍8K 嘛，其实记忆卡很容易满。那满了之后呢，如果你是手机用户，你就要先载到手机里，然后再把它传到 Google 云端里面。我觉得最麻烦的是，如果你朋友跟你要影片，然后你就会很困扰，因为你丢 Insta360 什么 INSV 给他，他没有 Insta360 的 App， 他根本就没办法看。然后你就要帮他输出，那输出的时候你又不知道他想要什么角度，但现在呢，只要你有更新你360的 App， 然后你有去购买他们的云端空间，这个问题就彻底解决了。现在你就可以直接在相机上面操作，然后把你整个记忆卡的东西直接备份到云端上。那云端上的影片连结呢，你可以直接丢给你朋友，那你朋友打开之后呢，他的手机或是电脑不需要有360的 App， 可以在这个网站上直接去拖译，去看到360影片的各种视角，然后也可以放大缩小，就是直接看到360的原始素材，你不需要再另外编辑再给朋友，就是备份跟分享这件事情可以同时做到的。而且这个云端功能其实不贵，它每个月200GB 是69块，当然更多就是更贵，但是我觉得对于360的用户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加分。那大家如果对这个功能好奇的话，可以到影片下方去找一个我的云端连接，就是我当时候在入住这间 villa 的时候呢，我有随意的用这台 X5 做了一个小小的开箱，然后你们点开那个连结之后呢，理论上就可以直接在网站上去看到，就是跟我一起入住，然后看看整间 villa 是长什么样子。对，顺便跟你们分享一下，我这次在巴厘岛住的很棒的住宿，像你们这支影片有看到的沙发区啊，然后这个桌子区跟泳池都在这里面，然后2个人一间才2300一晚上，超划算，而且地点也还不错。突然在推坑住宿，那我会顺便把这间 Airbnb 的链接也放在资讯栏，大家如果想来巴厘岛的话，可以参考一下这间。其他的升级我这边就简短快速的跟你们说。首先呢是它的 HDR 现在可以拍到 5.7K 60帧了。如果说你是比较常在高光比的时候做一些极限运动，像是滑雪、潜水、骑车、跑步等等，那你又喜欢放慢画面，又想要同时保留高动态范围的话，这个升级对你来说就还不错。再来续航力的部分，它从 X4 的135分钟变成 X5 的185分钟。那就算你真的用完的话，你想要再充到80%，如果是用快充的那种线的话，也只需要20分钟。其实我在上一期影片有跟大家讲过，我觉得 X4 的电量对我来说非常的够用。现在这样子，我应该可以真的不用带电池出门。但我相信有些人如果真的是用量比较大，然后你一整天只有1台相机的话，我觉得这个升级是还不错的。最后一个升级呢，是我觉得今天提到这9个升级中，我觉得最没有意义的一点，就是它的裸机防水从10米变到15米。但是有一个听起来不错，但是有一个但是是，如果你有尝试过把这台相机裸机带下水的话，你会发现其实可能因为水的折射怎么样的关系，其实它裸机的时候没有办法完全隐形。对我来说，不管是下10米、15米、20米、30米，我都一定会装防水壳。裸机防水对我来说没有意义，因为就跟防泼水的意思是一样的。好的，以上就是我针对 Insta360 X5 的首发评测。我知道一定会有人好奇说，新的这一台 X5 拿到水下拍起来画面如何？但是很抱歉，我这一次呢，其实还没有收到新的防水壳，所以大家可以持续去追踪我的 IG， 我会在上面跟大家分享后续的使用心得，还有下周会上一支就是这一台 X5 的暴力实测影片，大家要去看哦。最后是影片一开始提到的 X5 真的值得投资吗？那我觉得呢，如果你像我一样比较粗鲁，容易不小心摔东西，或者你的拍摄场景蛮常都在晚上，又或者就是你除了拍画面之外，你又想要 vlog 的话，我觉得你都可以考虑这台 X5， 因为我觉得 X5 针对防摔、夜拍跟收音真的是做了不错的升级。那不管你看的影片是想要买 4 还是买5，现在都是一个蛮好时机，因为现在 X5 刚上市嘛，是会有一个新品的优惠。那 X4 呢，现在买也蛮便宜的，详细的优惠价格跟期限，大家就可以到资讯栏去看文字连结。
好的，那我们的 X5 首发评测就先到这边。其实我很好奇一点，想问你们，就是你们喜欢看那种首发的第一时间评测，还是那种之前做过的比较深度的评测影片，但它就会在上市的可能几个月后？我自己很卡一个点，就是说首发评测通常你就是要在1-2个礼拜之内去做出这个内容。那我自己又很坚持要在旅行上有实际的应用，才能真的跟你们分享。那评测的话，当然就可以做比较深度，可是时间就比别人晚好几个月。如果你们有比较喜欢看哪一种的话，可以留言告诉我，或者是都看。最后的最后，就是每次旅拍影片都一定会有的广告，就是如果你想要知道怎么样从0到1拍出一支旅游影片，可以到影片下方的资讯栏可以找到双 C 一起开的线上课程。我们会从器材的选择、脚本、拍摄、剪辑全部交给你。最后的最后，就是你们都知道的，喜欢影片的话，记得帮我按一个喜欢，然后订阅开铃铛，不只是旅行，就可以看到更多旅拍教学类型的影片。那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你针对 X5 这台相机还有什么问题，那可以把影片分享给所有你对全景相机有兴趣的朋友。那我们就下礼拜见喽，拜！这真的是一个好玩又好看的行程，真的，我必须说，好多肉，很辛苦。这个是收听进去是可以，这可以说吗？会不会上黄标可能会突然决定剪一支 reels。真的疯子。